新闻今日谈由以下商家联合赞助，下载 Para APP， 水工电工油漆工就在您身边。巴凡汤森凯文和多年分行销售冠军，您可信赖的中区房产中介。各位听众，各位观众，你好，欢迎收听收看《新闻今日谈》，我是 David 郑经纬。大家下午好，我是 Summer。是的，在今天下午的《新闻今日谈》，非常高兴，在未来的两个钟头，由我跟 Summer 啊来陪伴大家，是对不对？每一周一如既往的，对，两点钟开始陪伴大家，准时相见哈、嗯。那我想这个周末对很多朋友来说呢，应该算是非常的炎热啊，过了一个周末，嗯，那今天还是好热。今天外面有30度啊，真的、哦？对、啊，怪不得我一身大汗。但是我之前有听这个气象报告说，气温会逐渐的降低，是，但是我并没有感受到。对、嗯，好，那所有在这个外面户外工作的这些听众、观众朋友们呢、啊，我知道大家都在听我们的节目，是，所以呢，一定要多喝水，而且一定要注意休息，防晒什么的擦一擦。我觉得看了几个都晒得好黑哦，对不对？我也晒得很黑了，因为男人大概觉得晒得黑呢比较 man， 你知道。但是不能再晒，晒下去，人家以为你非洲来的。不是，而且这边紫外线又很强，是，万一得一些皮肤病也不太好。对、嗯，所以呢，这个多喝水啊，做好防晒。是。那我讲进入今天的新闻话题，第一个我们来看到是在今天早上，国家党的党魁接受访问的时候啊，突然呢、啊、说出了一些他的想法。对他们就。这个大麻公投呢 ，Simon Bridges 已经表态了。是，他说这个他认为即将举行有关个人使用的这个大麻的公投，可能会是新西兰版本的脱欧。司法部长 Andrew Little 呢是在去年12月份的时候宣布，2020年大选期间呢将是就大麻问题举行全民的公投，那么这将具有约束力。作为信心的一部分呢，绿党是同意举行公投，并且呢与工党进行协商。目前是还没有宣布将会问什么样的问题，也不知道任何拟议的法律修改的细节到底是什么。这个 Simon Bridges 呢目前说把这个不明朗的大麻公投呢比作英国脱欧，因为由于担心离开欧盟后的结果，后果，英国国民健康保险制度目前正在储备药品，超市呢也在储备罐装的食品，所以说 Bridges 也表示说，如果新西兰在不知道最终结果是什么样的情况之下，就让民众进行投票的话，这个大麻可能会让民众们陷入这样的一个麻烦当中。他就表示，以英国脱欧为例，直到公投结束后才知道细节是什么，这样是不合适的。所以说，现在需要清楚的知道，我们需要做的是什么，以及我们在投的这个票是什么。对，还有投票之后呢，嗯，它产生的这些结果会是什么？哈，我想我随便讲一讲，看看很多朋友就可以想到哈。比如说，我们今天说大麻啊，娱乐用大麻合法化，嗯，那你赞不赞成？很多人，大部分人会觉得说呢，我不吸大麻。但是呢，政府给人民有选择的权利，该不该给？该给，对不对？改天万一我想要吸的时候呢，不违法。嗯，所以赞成的人呢，应该会非常的多。是，因为在过去的这个民调做过一次，嗯，在接受民调的人呢当中呢，纽西兰人哦，2/3都说干嘛反对啊，赞成呢、啊，好事啊，对不对？虽然我不吸，可是我。觉得应该支持大家大众选择的一个机会，对啊，这多好一件事。可是各位想想看哈、啊，这个如果你给娱乐用大麻合法化，嗯，将来会衍生出什么问题？我们讲第一个，我们现在喝酒开车，嗯，肯定违法，嗯，可是如果吸了大麻之后开车，违不违法？好，多久以后可以开车？譬如说呢，昨天晚上吸了，嗨翻天了，对不对？他第二天上班，喝酒宿醉一样，哎，对他能不能开车？他那这个定义怎么定，对不对？譬如说开车前5个钟头你不能吸麻，而且吸麻包括这个、啊、其实这篇英文稿当中，嗯，他也把大麻用那个drug那个毒品来，因为很多国家觉得是毒品啊，对啊，哎，在中国这玩意儿要关起来毙了，
对，所以说，我就现在觉得用字遣词上面，我还是觉得心里面蛮怕的。对，因为理论上来讲，很多国家把大麻还是视为毒品哈。那当然呢，在这个纽西兰呢，过去因为整个历史的背景啊，曾经在这个70年代、80年代的时候呢，有一群那种叫嬉皮啊，他们嬉皮文化就是要吸大麻啊，然后呢要反战啊。那当然那个时代变了，但大麻对这个社会呢，它已经产生了影响。好，那前几年呢，大家吵要用大麻，说这个人啊，这个进入了癌末啦，是啊，或者是那个关节硬化，大麻是一个很好的药，就缓解他的痛苦。那政府现在是允许，比如说医生有处方啊，你真的这个到了临终了，这个要安宁治疗啊，给你用大麻 ，OK， 对不对？那是小部分的人，但是很多人呢就在吵。那尤其是在2017年，这个绿党跟工党啊结盟的时候，绿党当时就开了一个价码，说我跟你结盟可以，但是你要搞一个大麻公投，而且是要有法律约束力哦。换句话讲，这个大麻公投如果过，换句话讲，政府是一定要立法。就当时他们有的这个协议合约是关于娱乐性的大麻。大麻，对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呢，就变成工党现在一定要在2020年呐、大选的时候同时举行公投。一般公投是没有约束力的啦，对不对？反正呢，政府作为参考。全世界的公投大部分都这样，但这一次的公投啊，它有一点强制性，只要公投过，那政府就一定要去立法，去做。那当然来讲呢 ，Simon Bridges 说他甚至不投这个公投，对，他就觉得，哎，我看这个大家有满线，对，很踊跃的啊。来，这位朋友你好，你好，喂，你好，你好，你请说，那个中华电视网吗？是。是，哎，我有一个事儿想请问你一下，那个。快乐学英语啊，这个节目非常好，非常好的话，我最近才发现，但是他已经讲了很多了。我想问问有没有最初的，从第一课开始讲的那个材料有没有啊？哦，我们还没有出书哎，你可以多听几遍嘛，他没有出书了。哦，你最好出书了，出书我们就好看看，因为我觉得他讲的非常好。好，我跟小乐老师再问问看有没有这个出书的计划。好不好？那么我原来的那个，他现在已经讲到了很多了，讲到了大概到53课了吧，53期了吧。对对。我想，他原来的1、2期那个，我从网络上能不能够查得出来呢？好，你到 YouTube 上面就可以看到这个节目重播。在哪个地方啊 ？YouTube。啊 ，YouTube。什么网站呢？什么网站呢？你打新西兰中华电视网。新西兰。中华电视网 ，yes， 他是还有呢，老乡，您成都人呐？啊，我成都人。哎，老乡。啊，老乡太好了，老乡遇见老乡太好了。啊，那就你快点上网查查看，我再问问小乐老师。啊，中华电视网。对。对，中华电视网，您在 YouTube 上面搜。啊 ，YouTube 上面搜。哦。好，谢谢。好吧，好吧，我觉得那个小乐老师讲的非常好。好。我已经带给小乐老师哈，好的，谢谢您的支持，谢谢。那当然，这个我们继续大麻哈，这个我以为他对大麻有想法。对对对，我们是全方位服务了啊，兼那个客户咨询，对不对？服务非常的周到，你好厉害，一听就知道是成都人啊。因为这个普通话跟我妈妈的普通话有点像，有点 trap 的感觉。哦，对对对。好，那当然这个大麻公投啊，现在变成的问题是刚刚讲缺乏这个立法细节。是，举例来讲，我们光讲一个警察取缔麻驾这一部分，因为酒驾嘛，对不对？酒精可以验那个，就是你的那个怎么验时间？对啊，那麻驾怎么验？对不对？这个很麻烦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再来呢，就是譬如说有些人呢、他也吸安毒，他又吸大麻，这两种毒品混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怎么界定哪一个是合法，哪一个是不合法，对不对？我把这个冰毒啊跟大麻混在一起，然后警察来，我说合法的、大麻，要不要来呼一口啊？对不对？就怎么样测出成分？但冰毒你是违法吗？所以这个将来会很麻烦啊，在这个法律的灰色地带，一定会有很多灰色地带出来。还举个例子，你今天是房东，假设我是房客，我在家里种大麻，你房东能抗议吗？应该可以吧，这在我的地方。我种花草你抗不抗议？
我种玫瑰花你会不会抗议？不会抗议啊。那我种大麻呢？那政府都说合法啊。我在你、哦、我在你我租来的房子里面我种大麻，嗯，对不对？你房东不能讲话、啊、那这样又衍生出太多矛盾。所以你法是不是要把这一部分给含进去？嗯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我种大麻你不让我种，是不是就带有歧视的感觉了？哦，对啊，那玫瑰花就可以种，大麻就不能种，大麻也合法，嗯，对不对？玫瑰花也合法。那还有一种呢，全世界现在有很多大麻公司，嗯，他们都是大量的在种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现在呢纽西兰既然合法，嗯，那这代表什么？巨大的市场。他们估算过，如果纽西兰娱乐用大麻合法、嗯、大概平均啊，他们估算大概应该有100万的这个消费民众，一百万。大家总要好奇嘛，说买来呼两口，反正也不犯法，对不对？因为感觉是法律允许之内的、okay 啊、应该就没有什么问题。就像喝酒啊，大家就那时候明明知道会醉还要喝一样道理，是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市场很大，他们算过呢，一年大概将近快7亿的市场，嗯，7亿纽币哦。那你可想而知，全世界的大麻公司啊都会来纽西兰宣传，他们一定要促销嘛，很多品牌竞争啊，对不对？譬如说有什么不同商标的、啊、很多品牌竞争。其实我关于买一送一啊，对不对？我关于大麻的这个点，我特别怕的就是小孩儿。对，就是因为他们非常，他们处于那种很好奇的阶段。对，很多时候，比如说 David 老师之前吸烟，也可能是看学长什么爸爸妈妈。我看电影啊，西部牛仔都要叼根烟骑马，就很帅，就觉得也来一根烟呢、啊。对，然后你出去看，哎，也都在贩卖，那就觉得是被允许的物品。对啊，嗯，这个问题。而且这个这些公司啊，他卖大麻不光是卖给你吸哦，他可能把大麻加在口香糖里面、巧克力糖里面、饮料里面。因为你既然是合法娱乐用大麻，谁规定大麻只能吸啊，不能喝的、啊、不能吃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都来了，那这个谁能吃，谁能卖，谁能买，这个都有问题吧？所以说你觉得大麻这是两个比较社会的太极端的对立面，就没有办法在中间取得一个，就像英国脱欧、当年大家说脱欧好不好，英国人觉得说脱欧有什么不好呢，就不要让别人占便宜，对不对、大不了我们当年没加入欧盟也没怎么样嘛、对不对？加入欧盟也不怎么样，所以我们就脱嘛，好，大家脱脱到现在，你看英国要死不活，对不对？就这大麻公投啊，一样的道理、你现在觉得说啊，大家要权力要那个，等到你真的立法之后，我要后患无穷，是，对不对？那譬如说在哪卖，什么地方可以卖，你给地方政府啊头都大了。譬如说我今天这个镇2000人，政府中央政府说呢可以卖大麻，有人就来申请啊，对不对？说我要在你们家主街啊，我要开个大麻店。那这个地方政府就要规定啊，因为这个审核归地方政府，地方政府就觉得说他会不会离学校太近啊，这个小孩子会不会经过啊，对不对？到时候不批或者给批，这个问题一堆啊，是，他就搞不好告地方政府说，你看你歧视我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接听电话。你好，主持人好。你好，我想说说大麻的事情哦。好，你请。非常严重，非常可怕的一个是一个合法化的这个后患无穷。是。世界卫生组织很清楚的说，冰毒跟大麻它就是毒品，非常清楚。而香烟它不是毒品，但是它有害健康。所以这个国家是本末倒置，这个劳工党联合政府，他真的是荒腔走板。他要2025年把大香烟给戒了，结果大麻大家抽大麻，哦，毒品变成合法，非毒品变成非法，哦，非毒品反而不合法。所以如果大麻合法化，将来我们的交通问题、法院案件、监狱、警察、精神病院、医院，那个 tribunal 这个是纠纷。你开车在路上，你都会害怕，会紧张，随时都会有人来撞死你。就像去年这个毛利这个女的撞死一个15岁洋人小孩，虽然14，她就是抽大麻哦，然后酒驾撞死了人就跑了。虽然14000人的在网上然后抗议也没有效，所以这个劳工党简直置人生死而不顾。我觉得太可怕了，这个好将无法想象。好，那你2020年要投反对票哈？那当然我选国家党啊，国家党虽然那这跟国家党没关系了，就这件事情来说，单一事情，我就这件事情我觉得反对到底，而且非常好，后患无穷。好，谢谢你的意见哈。好，谢谢。要难民不要移民，要大麻不要香烟，是这样。好，这个 slogan 还不错，押韵的挺好。好，就借用您的 slogan 啊。好。
这个尾号4536的朋友他说，请问绿党提娱乐性大麻合法化的动机是什么？说咱们能不能解释一下？因为绿党是崇尚这个自然哈，因为早年如果来纽西兰的朋友都知道，绿党以前有一个国会议员呐、他的那个长发啊，这个已经披肩哈、而且编成辫子，他呢就一直标榜呢要推动吸大麻啊，因为呢一种自然嘛。Peace， 不要战争，要和平。其实因为吸了大麻，大家都软绵绵的、昏沉沉的。不光是这位朋友不太理解，其实我在说这条新闻的时候，我也不太能够理解绿党为什么会，因为我感觉他们蛮自然，他们要自然呐、要原始的。因为在这种，他们就是和平的这种。所以在七零年代，我们就讲刚刚开始，在七零年代的时候呢，有这个摇滚乐 Beatles 开始有摇滚乐。是。那在很多这个过程中啊。当时慢慢大麻对年轻人来说呢是一种标志、就是说时尚的我时尚的标志、所以以前美国前总统克林顿呢、都称他自己承认他有吸过大麻、而且呢他是反战的，所以那时候吸了大麻之后大家都就是不激动嘛，人就很平和、就不喜欢战争，都要和平，然后吸了大麻，可以忘掉烦恼。所以说是在那样的一个就是特定的年代和时代下。当年呢、你看现在 Kiwi 大概差不多60岁左右以上的人呢、很多人都有吸食大麻的经验。对啊 ，Kiwi 啊，他们都有吸食大麻的经验、那但是呢，现在全世界大麻合法的国家呢，有加拿大、荷兰哈、这个纽西兰马上跟进。说的是娱乐性的啊、娱乐用大麻。但这个我曾经这个去年刚好年底的时候去了一趟荷兰。对。到了阿姆斯特丹啊，这个运河区满街都是大麻味。大麻味和普通的香烟味有什么不同吗？我觉得有点臭臭的。臭臭，它的刚闻的时候觉得哟大麻哎，后来满街大街小巷都这个味道，臭死了。哦，是吗？它那个烟雾的就是浓度和普通香烟的浓度。因为那里是大麻合法啊，它有很多叫咖啡店 ，cafe。哦 ，cafe。cafe 呢的意思呢不是喝咖啡，是吸大麻区。你进去呢说老板我买两根。你就坐那边哈一哈，这样啊，一堆人在那哈。但是我觉得呢，这个看看就好，没哈，不能哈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还有那种大麻店呢，就接触到你闻到那个味道是蛮臭的，然后那个烟也是很浓的。很多人吸啊，对不对？但连荷兰人都自己都觉得那个简直是都市之流，因为很多人呢就聚在那里，有红灯区啊，啊那种犯罪啊。治安的恶化、那所以说如果这个时候有个记者采访你，对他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你可能就是臭臭所以呢这个是一个感受，为什么那时候要去你知道、我是因为工作、要了解一下不是为了自己好奇，处处都在工作，对，处处在工作。那当然来讲呢，在这个大麻的这个合法化之后啊、现在唯一大概我想到的好处、是现在原来的毒贩都改行了，不贩毒了、因为没有那么多暴力了。因为以前贩毒呢要被抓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卖大麻就好嘛，反正利润不错啊，对，又合法，就做正当生意，对不对？从此金盆洗手，退出江湖。我就记得他们说很多、很多就是有些人就是让那些小女生，比如说去就是反正三角洲那种地带嘛，然后给他们10万20万，但是让他们回来的时候就带大麻，背毒回来、可能10包当中可能有3包就是可以过海关的。7包7个，那可能他一包的价格就抵了他10包的那个价格。有啊，这个运毒以前叫罗夫啊，这个很多啊，当年大概几年前呢、曾经就一批台湾人呢、就等于是重金的这个诱惑之下呢、就帮这些毒贩运毒进入纽西兰，然后呢都是以那种新婚度蜜月的方式进来、那现在监狱里面关了10几个、后悔死了，是，对不对？那关完以后呢还要回去啊、那当然还好这里没死刑啊，要在别的国家咔嚓就没了。 对, 对, 对，所以说这个看样子如果说就唯一的好处嘛，可能这些毒贩就不会 冒死去这样做了。对对，所以 我想到唯一大麻娱乐用大麻合法的好处是呢，毒贩改行，对不对？不贩毒了。那有他有没有可能去再贩那种又比较高级什么冰毒啊？不会啊，他做大麻，他卖大麻，他一样合法生意啊，就不要每天呢、你不要说毒贩，他其实每天也是很紧张，胆战心惊，对不对？因为到时候比如说同行竞争啊、对不对？警察抓他啦，他既然一合法，对不对？每天开个小铺 dairy 店一样，坐在那边就收钱就好，那有什么不合适呢？对不对？一样是这个行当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还是
啊，客户群不变嘛。我是比较保守的那个就是人群反对。嗯，没有，每个人都可以表达观点，但是我是希望在2020公投之前啊，大家充分的讨论，把这个大麻娱乐用大麻合法的利弊得失啊，让所有的这个选民都清楚。对，包括一些，我觉得这个就不要说什么通过之后我们再定一些细节，在这之前就要把细节告诉我们，到时候大家后悔说哎呀不应该过啊，来不及了。因为我常常觉得就是民众，就我们普罗大众是非常容易受他们一些语言的诱导。对，就是他一说他们觉得哎好像也是也对哈，也没有什么不好的，甚至连公投的问题啊都会变成将来这个成与败的关键。是因为这个公投的问题他可以问的呢，比如说你对这个娱乐性大麻啊的这个支持什么的，他会绕一个圈子，他也可以问得很明白。但是一般呢，如果他想要过，他就会弄一个那个问题呢似是而非的，大家就会觉得说哦赞成啊，对不对，就可能会有诱导性的一些因素。所以说在这之前，比如说你反对政府限制娱乐性大麻，你看政府跟反对，那这两个字一听很刺耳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就那大家一定我不反对，我不反对，对对不对？那就赞成的意思喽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今天说你支持娱乐性大麻合法化吗？嗯，那你一定不支持，不支持，对不对？他连选项都会有，对，你看 tricky 很多 tricky 哈。所以呢，希望各位呢，在2020之前呢，所有人呢，对于这个娱乐性大麻的合法的这个正负面呢、啊，我觉得我们在节目当中还会不断的跟各位再讲讲，是让大家更多的了解。到2020的时候呢，大家能够投下去那一票的时候，是经过深思熟虑、非常慎重的一个选择哈。不然茫茫的就觉得说，哎呀，就投了到时候后悔。也欢迎大家，如果说你有什么想法或者是意见，都可以跟我们交流一下，或发短讯也可以。对，大家可以传达给国会议员呐、啊。对不对啊？让大家知道哈，民意在哪里、嗯。但是最重要，因为这一次公投是有约束力的，而且是已经拍板定案要办公投了，嗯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到现在政府没有说出相关的细节，是，对不对？那譬如说这个，光是一个警察，现在头都大了，对不对？那你是酒驾还是麻驾？对，这个很难界定啊。是啊，这些都是、啊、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后话了，就是关于很多一些。但你立法的时候不讲清楚，这个全部都是问题哦。是，对不对？嗯、哦，很伤脑筋。好，那讲到这里，时间的关系，我们稍作休息，待会继续新闻今日谈。我们一会儿见。一会儿见。